午安，你好，欢迎收看华视午间新闻，我是连佩佩。头条焦点来关注惊险的弃捕现场。高雄苓雅分局警方昨天晚上九点多有民众通报车辆违停，警方来到现场发现这个违停的白色轿车，先将它前后包夹。不过他看到警方之后，竟然拒检，而且还试图开车冲撞远景，狂踩油门哦，暗示警方说他要冲了。完全不顾警方拍打车窗要他下来，最后这个车主呢还是硬切了出去，结果撞到了一辆绿灯直行的黑车，逃逸之后又再碰撞另外一台车，而旁边的目击者看到一度以为是少奶奶在砸车，最后远景是在7公里外找到了车子，也在11个小时之后逮到了这一名男子，最后这个男子被罚98000多块。7、8名远警包围白轿车，拿着警棍猛敲挡风玻璃跟车窗。轿车驾驶一直踩油门，接着往前加速。不理会警方的喝阻，还直接撞上一辆直行车辆。警方随即开着警车追捕，被撞的黑轿车右车身严重毁损，驾驶受到不小的惊吓。我只是这样开过来，就是突然就整个被撞到，叫天旋地转这样子。事发在11月16号晚上9点多，地点在高雄市苓雅区明德跟河南路口。巨大的撞击声也让路边住家都吓到了。就是嘣一下，大声我拢学着想在我听砰砰砰，我以为是枪声，我就赶快跑进来。当时辖区警方拦查一辆违停轿车，开车男子拒检，还企图冲撞远景，被追捕过程中还撞了2辆轿车。该车发现远景靠近，立即倒车冲撞警车。远警见状，立即以破窗器制止，并喷洒辣椒水。男子最后把车丢路边后逃逸，警方依车牌许线追捕，在案发11小时内逮到了这一名男驾驶。这名嫌疑人他是因为没有接受地籍的采验，因此遭警拦查，就心虚来冲撞逃逸。他除了红线临时停车，还连续闯红灯、红灯右转、没打方向灯等多项交通违规，加上拒检逃逸又无照驾驶，总罚锾金额高达98600元，并且还被依妨害公务以及毁损罪嫌移送侦办。华视新闻邱君平、陈信仁、谢雨欣高雄报道。